Hello everyone， 今天我们来学习几个关于日常交通工具的说法。乘坐小汽车 by car， 乘坐公交 by bus， 乘坐飞机 by plane， 乘坐自行车 by bike， 乘坐摩托车 by motorbike， 乘坐吉普车 by jeep， 乘坐船 by ship。那步行走路是 on foot。学会了，别忘了给老师点一个小心心哟。